各位家长、各位同学，晚上好。我们做过开始的祷告。我们在天上的父神，感谢神，让我们晚上相聚在网络。也希望更多的弟兄姐妹喜悦你的话语被你的话语所得着。不但能够看见森林，也看见一棵树啊。不但看见树，也能够看见一片森林。森林就是你的教义你的树就是你的每一句话不但主啊，怜悯帮助我们，看顾我们，真的是因为我们实在活着在世界上面，常常软弱，常常灰心面对艰难的时候不知所措天父，我们需要主你的话语带领，需要主你的圣灵在我们人的工作，主啊，求主也让我们在生活工作上纪念耶稣基督，常为我们钉十字架。主啊，你让世界上付出的一切原本都是我们不配的。主啊，你的爱激励我们往前走。祷告奉耶稣基督得胜的名求，阿门。我这个推荐主要是希望每一个家长在家里面用圣经的话语，当然也包括要理问答跟孩子们学习。我们家也是这样子的，只不过呢，每一次家庭聚会没有这么长的时间，只有。最多半个小时最多15分钟，有时候最少的是15分钟先唱首歌，然后呢，祷告，唱首歌，然后呢，分享一个小主题的经文，然后呢，代祷代祷就是4个程序，就这么很简单的，但是每天要坚持坚持关于是不是查经法的内容呢，已经发在那个群里头了有4个步骤上下文。历史文法神学教义，然后实际运用这是我的老师，我的前辈教我的，也白白的得了一分钱学费都没交我上2次神学院，一分钱的学费都没交，白白的得了，我就白白得了，给出去。我们先唱一首歌我们先唱首歌，唱诗篇。22篇的21到26节，这主耶稣基督在十字架上面得胜的一首歌在十字架上面得胜成了的一首歌救我脱离十字的勾，你已经应验我，使我脱离野牛的角。要将你的名传与我的弟兄，在会中我要赞美你。你们敬畏耶和华的人要赞美他，雅各的后裔都要荣耀他，以色列的后裔都要惧怕他，因为他没有藐视憎恶神父的向他湮灭。那受苦之人呼吁的时候，他叫垂听。我在大会中赞美你的话是从你而来的，我要在敬畏耶和华的人面前还我的愿。谦卑的人必吃得饱足，寻求耶和华的人必赞美他。愿你们的心永远活着。对吧？是不查经法呢，也不需要。弟兄们每次一点都要参加我欢迎你的，肯定是欢迎你的。那你知道这基本步骤呢，平时就不要在平时主要下功夫平时下功夫。我每次都是这个顺序我们看一下，我们请同学们翻到各位家长麻烦你翻到创世纪第21章21章呢，现在21章的最后一部分了我先请。张明杰同学，麻烦你读一下22节到29节好吗？22节到29节。
当那时候，亚比米勒同他军长菲克对亚伯拉罕说：“凡你所行的事，都有神的保佑。我愿你如今在这里指着神对我起誓，不要欺负我与我的儿子，是我的子孙。我怎样厚待了你，你也要照样厚待我与你所聚居这地的民。”亚伯拉罕说：“我情愿起誓。从前，亚比米勒的仆人霸占了一口水井，亚伯拉罕为这事指责亚比米勒。亚比米勒说：‘谁做这事我不知道，你也没有告诉我，今日可才听见了。’亚伯拉罕把羊和牛给了亚比米勒。”二人就以此立约。亚伯拉罕把七只母羊羔放在一处，并放在一处。亚比米勒问亚伯拉罕说：“你把这七只母羊羔另放在一处，是什么意思呢？”好，请张新慧，麻烦你读一下34节到34节，好吗？好的，他说：“你要从我手里受这七只母羊羔，做我挖这口井的证据。”所以他给那地方起名叫别是巴，就是蒙氏的井的意思，因为他们二人在那里起了誓。他们在别是巴立了约，亚比米勒就同他军长菲戈起身回非利士地去了。亚伯拉罕在别是巴待着一棵垂丝柳树，就在那里求告耶和华永生神的名。亚伯拉罕在非利士人的地寄居了多日。好，谢谢啊。好，我们现在按照这个顺序来啊。按照比较近的。第一个呢就是看上下文啊，这段经文我们避免我们自己断章取义，注意这些啊经验呢，就是针对我们人容易犯的一些错误啊提出来。我们说四部查经嘛，不是绝对的真理啊，这只是人啊研读圣经的一个方法，方法叫炒菜一样的啊。一般上这么炒啊，就是避免啊以经验，比如说有些煮鸡蛋啊，我们家是10分钟左右啊就把它煮熟了，对吧？这别人家不是怎么样的就不好说了，对不对？不是绝对的啊。我们看上文啊，上文21章是夏甲和以斯玛利和夏甲呢被赶出亚伯拉罕的家啊，赶出亚伯拉罕的家，就是说实际上面这个家庭得到解禁。这两位啊，虽然是亚伯拉罕的，一个是妾，一个是儿子啊，但是他们不是敬畏耶和华的人，所以呢就被赶出这个家庭，就是历史事实啊，历史事实。喜悦喜欢以后不喜欢就这样的。那我们再看下面一篇文章，22章啊，22章呢是神吩咐啊亚伯拉罕把以撒给献上啊。那么中间的这部分呢，是讲亚伯拉罕和亚比米勒立约的故事啊，立约的故事啊，为何如何跟他立约的？我的题目呢就是请问亚伯拉罕如何与亚比米勒立约的？我们透过这么一个主题啊，我们每次查考，我们在家里面查考圣经，我们不要查考很多啊，不要就一张一张的查，太大了，你就像快马啊走马观花一样的话就不行。但是你要一句一句的啊，把无限的这联想啊，一个是圣经本来它没有这么个意思啊，有一些人讲圣经呢，我听说过啊，讲了3年一卷书，你这个就过了，也得卖弄自己的知识啊。卖弄自己的神学知识，或者卖弄自己的圣经语文知识的啊，因为神怎么可能？那你一卷书你讲3年，那66卷你讲多少年？能活那么久吗？谁能活那么久？亚伯拉罕你知道在后来175岁嘛，他几小时候还在也在吃奶，也在像小孩子一样长大嘛，就太夸张了，太夸张了。我能按照我现在的认知水平啊，我现在的领受，我的跟我的家庭呢，每次就是一章啊，要不一个小主题的圣经啊，能理解多少？每天坚持
那么这个呢，我们先把它的一个意思，历史和文法是什么意思？历史就是它的背景啊，它这个时间啊，背景啊，文法呢，它的语文啊，这是它那基本的语文知识啊，要了解啊，它在讲什么？它原始的意义啊，上下文呢，就是啊，避免呢。并且断章取义，它是个，它身体的话语是连贯的，就像一条河一样的啊，不能够发挥啊。然后呢，它的时间背景啊，它的原始意思，它原来要是啊，要表达个什么事情啊？它原来的呢，那我们需要在语文透过语文和历史啊，然后来把它，让我们回到古代，回到古代，或者是想象的方式回到古代，他当时在做什么事情？教义呢？啊，神学就是你从整本圣经的角度看这一句经文，看某一个主题啊，一个命题啊，通过想一个主题或者一个命题，再从整本圣经的角度来如何看？比如说祷告，从整本圣经的角度如何看祷告啊？就这个意思啊。这个呢，我。不发明任何教义啊，我不发明任何教义，我都是继承使用我们的前辈啊，经过时间考验的确认的教义，不发明新的。但是运用啊，你是不是运用？运用就是个相对了，因为运用是运用在我的处境下面，你呢是把这些真理运用到你的处境下面，那么运用就是相对的，运用就是相对的，就像买房子一样的啊。基督徒要不要买房子？圣经上面没这个要求啊。或者说，买了房子就是好基督徒，或者没买房子就是好基督徒啊？不是这么说，而是神在你生活当中的带领啊，你的职分啊，需要些什么东西啊？比如说，我打个比方说，我们出去接待客户啊，你不能随随便便的穿你的开什么车啊？什么？因为是商务代表，你不能给客户一个你很穷啊，那我怎么给你做生意呢？对不对？是吧？这形象啊，我以前出去了，哪怕最穷啊，家里怎么着都是西装革履的啊，头发梳得整整齐齐的啊，三七开的那种，发型，因为商务的需要嘛，对不对？这是个是相对的，这是相对的，因为这是运营的处境不一样。好，我们看了这些经文呢，我们一处一处的来啊，一处一处的来，我怕我的话啊，普通话有点不标准，影响了您听的效果，所以呢，我把我要讲的东西提前呢，用文字先打出来，我先打出来。第一处经文就是第一句啊，当那时候，亚比米勒同他军长腓各对亚伯拉罕说：“凡你所行的事，有神的保佑。”那么这一句话，当那时候是什么时候呢？我们看上文就知道了啊，就是夏甲和那个谁啊？那个以斯玛利离开了亚伯拉罕家，就是这因教会老师这些教会得到了洁净，那一些犯罪的悖逆于神的人被合法的劝诫了，他们离开了教会他们本来就不属于教会的不属于神国度的人，你看，那么教得了洁净了的时候，教会就蒙福这个是历史以上的经验历史上的经验。在其他的历史上面也是这样，比如说那个每一次犹大国得到洁净，比如说西西家他们得到了洁净，神就祝福给他，哪怕那个拉伯沙基和那个亚述帝国攻打耶路撒冷的时候，他也不没有办法得胜，因为他在神的面前蒙福了然后是主后100年主后300年就是主耶稣基督来到世界上面到313年
就是米兰啊，玉帝下的时候啊，欧洲基督教受到很大的逼迫，很大逼迫啊，教会呢得到了很大的解禁，那一些摇摆不定的啊不敢来教会的，被在这个政治逼迫下面啊，他们跑了啊，那就走了啊，然后呢，神就赐福给教会啊，赐福给教会，那么教会大大的兴旺，人数啊加增啊。在罗马帝国的处境中占到了十分之一啊，就是罗马那种大城市里朝向基督徒教的地方，也至少有二十分之一啊的人，就这个意思啊。这会儿人大多的兴旺啊，这个也是，但啊亚伯拉罕他们教会啊，他们家庭呢，就是得到了解禁来的时候，这个家呢也蒙神的祝福，但祝福了什么东西我们不知道啊，做什么内容不知道啊。直到后来那个什么第二十四章以撒娶妻的时候啊，包括物质方面财富方面的也是。啊，我们有几个语文的词语跟大家解释一下，一个是亚比米勒啊，亚比米勒是什么意思？亚比米勒不是个人的名字啊，亚比米勒是个王的称呼啊，类似于中啊蒙古人称成吉思汗一样的啊，成吉思汗啊，就是一个尊称啊，尊称。那么亚比米勒是个什么样的人呢？我们看一下创世纪第二十章啊，创世纪第二十章我们看稍微过略一下，因为我们之前也讲过啊。亚伯拉罕呢就担心在腓力斯啊的时候被人家欺负啊，他就说他的妻子是他老婆，亚比米勒就把这个萨拉呢就掳过去了。就带过去了，而且准备娶她做老婆啊。但是神在梦中警告他，他以敬畏神，敬畏神，就把那个把萨拉呢就送回来了，而且补充了很多牛羊给他啊，让他遮羞。那么这件事情呢，是神所喜悦的，因为他在神的面前也是守正心清的，因为他不知道萨拉是别人的妻子。所以神也在梦中拦住了，反正是过法有这么一个故事啊。现在跳到这里来啊，跳到这里来，我看二十一章。那这个人呢，他看到了亚伯拉罕蒙神的祝福啊，他就乐意的跟这个蒙神祝福的人搞好关系啊。这个人啊，虽然不在亚伯拉罕约当中啊，但是他有一种比较敏锐的良心啊，愿意。跟神的国神的儿女搞好关系啊，就是在历史上面也有一些这样的人啊，愿意亲近神啊，愿意亲近神。在耶稣时代有一个人跟他讲，有一个人来到耶稣的面前，他说。那个人表现得很不错啊，他说从小呢从小遵循神的律法啊，比如说奉献十分之一啊，爱你的邻舍啊，怎么怎么怎么的。耶稣讲了一句什么话？你离天国不远。这种人为什么叫离天国不远的呢？他需要最后的一步骤，信心的步骤，信心跨越过去啊，你离天。我记得那句话是在哪里，我记得来查一下啊，我查一下在哪个位置啊。耶稣讲的很好那句话，真的。你离天国不远了啊。马可福音十二章三十四节，请弟兄们翻译一下了啊。马可福音的十二章三十四节，十二章三十四节。我们一起来读一下，一起来读一下啊。
马可福音十二章三十四节，耶稣见他回答得有智慧，就对他说：“你离神的国不远了，从此以后没有人再敢问他什么。”啊，就是一个文士啊，他说的啊，他也能说的很好啊。这个文士啊，他讲的什么呢？律法中最要紧的是尽心尽力爱主我们的神，对不对？也没讲错，其次是爱人如己，他也没讲错啊。而且神呢，只有独一的神，但是神的这些啊良知性的东西啊，而且律法都非常清楚啊，这是很好的一件事情啊。我们不要啊嘲笑人家，在外邦人当中啊，也有一些啊，我们以前在啊广州跟人家传福音的时候啊，有一个大学老师，类似这个亚比米勒，或者说类似这个青年文士一样的，他读过很多的书啊，而且为人也不错。为人在他说你们讲的这我都懂，而且我从小呢我也很喜欢，就是说你们耶稣的神呢很有爱啊，啊为人定十字架我是很好。那啊他的学生，那学生就不好的啊，不知道怎么回答他，因为他想给他老师啊传福音了，这个老师有水平，对不对？学生觉得不好意思啊。我在旁边，我就跟那个学生说，我说你老师啊离天国不远，我就照着耶稣基督的话在回答他。哎，他听得很开心，但是这话 有什么用吗？他能不能进天国？辩解你说，我们之前查过，你离天国不远了，那、啊、怎么样？那、啊、怎么样？那、啊、怎么样？啊，他愿意跟亚伯拉罕立约，怎么样？你们说怎么样？还什么要得救吗？因为天国不远了。我们返回了啊，返回到那个创世纪第二十一章，还什么要得救吗？对不对？只是只是鼓励你更进一步的意思嘛。你需要，你还是有很多的罪，虽然在人看来你不错啊，你还是有很多的罪，需要耶稣基督的宝血洁净。要跨过去，人还是全然败坏的罪人。我们的义啊，不过是啊。渐渐旧了的衣服啊，渐渐枯萎的树叶一样的。你听过没有？这是对你的这种好行为一个鼓励。我不能说啊，你这个这个不应该这么做。那我不是这什么啊？这亚比米勒就是这种人啊，离天国不远了的人啊。稍微我们以前讲过，稍微复习一下。那第二个军长腓哥啊，军长呢？这个是翻译的时候，大家知道我们的中文呢，这个就是民国以前的，就是晚清啊，清朝晚年啊，在使用的那个白话文啊，白话文。那个时候呢，白话文呢主要是参考四大名著啊，和赫本翻译啊，这些人呢、啊，他们使用的白话文的典范啊，就是。《红楼梦》《西游记》，还有，这个啊，《西游记》啊，《三国演义》啊，《水浒》啊，这些民间通俗小说啊，对，作为白话文的典范。当然，胡适先生啊，搞白话文改革啊，文学革命啊，他们呢也是使用这些的典范啊，就民间通俗小说啊。他本人是喜欢，非常喜欢读《水浒》的啊。就是军长呢，不是我们今天的这个啊，中国人民解放军的这个。军衔制度啊，这军长这个是也不是啊，美国的台湾啊，这什么军衔制度是军长，而是军队的指挥官的意思，就这个意思啊。为什么呢？你看其他的和本翻译也是这样子的啊。摩西打仗回来的军长，就是千夫长、百夫长发怒啊。摩西向这些军长发怒，就千夫长、百夫长都叫军长，就军队里面的长官的意思。也注意这个语言一定的差异啊，一定的差异啊，那不影响嘛。飞鸽呢这个词语呢，就强壮的意思，强壮的。我查了一下啊，那个两本词典啊，一个是原文字词典是强壮的意思，还查了一下那个陆树和教授他们编的那个就业注释的。他也没说过的，可能他说可能是人名，也可是植物的名称，因为关于这个腓力斯人的历史资料啊是非常少的，都是别外邦人研究中东古代历史啊
也是照着圣经研究，你知道吧？所以我们也不知道它是人名呢还是植物的名称啊，就不好说了，不好说了啊。我打个比方呢，我帮助大家理解一个，比如说孟姜女啊，中文里头的孟姜女啊，这个是完全是乱套的一个名字。孟姜呢就是女的意思啊，姜就是表示女的意思。孟姜不是一个人的名字啊，是个姓孟的女子啊。因为古代的女性呢、啊，往往没有正式的名字啊，她只有乳名。小时候，你叫小花，就是小花。你叫，叫小红，就是小红啊，翠花就是翠花，就这是乳名啊，爸爸妈妈喊你的。那么你因为你爸爸姓孟啊，你就是孟姜女，或者是嫁给别人了的时候啊，你叫他姓赵的家，叫赵氏啊，就赵家的媳妇啊，赵家的媳妇就这个意思。他本身没有什么名字的，孟姜也是这样的。但是我们后代的人就误会他，以为孟姜啊姓孟了 啊名姜啊叫孟姜，然后呢是个女的，所以叫孟姜女。这实际上面后代的人对古文呢、啊、他不了解，所以呢随便啊从虎啊一直一直慢慢的感觉，就类似这个军长飞哥，到底飞哥是啥意思不知道。啊，这我们承认不知道就不知道，都有神的保佑啊，就说明亚伯拉罕身上有超自然的力量的护理，在人看来是不可能得到那么多祝福的，这外邦人也看得出来，你不照着正常的人，你不可能像他那样蒙福的啊，你千里迢迢你来到这个。异国他乡啊，古代也没有什么人权保护啊，还有什么大事牵管了、啊，你随便迁移啊，人生地位你照样啊生孩子啊，生两个孩子了啊，以斯玛利亚后来走了啊，以撒啊家里的牛羊越来越多啊，然后请了很多的仆人打工啊，这不太可能的，对不对？那些年纪又长了啊，不百来岁了啊。你看上去这个人不容易，这个人真的是个有信神的，有神的祝福。我们之前也是这样的，我们的孩子啊生不出来，所有的医生说要剖腹产，而且我就死降在那里，我相信我的神一定会看顾，一定会看顾啊，只要生出来了，还是信耶稣好，信耶稣好。人家是超自然能力啊。但到第五个的时候，我觉得已经满足了，我没有再强了，我就不再强求了，已经生养这么多了，已经生养这么多了，我就没必要再强求了。就是超自然的力量啊，神的工作，有一些啊外邦人啊，他就看得出来，他凭他的良心和生活的常识，你看得出来，所以。愿意，这也是给我们今天的人一个祝福。你在生活当中呢，你要跟那些金钱的门神祝福的人同行，门神祝福的人同行。那么呢，他的福分呢，你也沾。我们今天人呢就喜欢沾，那些有钱的啊，跟他们沾点光。那当官的啊，沾了什么光呢？比如说，我要批土地，然后我有个亲戚在国土局上班，你说不定你去拉拉关系啊。就有用，或者说我现在要找份工作啊，怎么找？但是有个亲戚啊，在深圳啊当老板，所以能给你介绍一下。我们人喜欢找这种有钱有势的人，实际上面这是一种腐败。他要就是国土局的局长，如果在土地不合法的违规批给你了的话，那你也得着什么，对不对？你要顺服在上掌权的法度啊。你不可以离开君王的面呢，这是传道书的知识。那你不得，你让他犯罪，你自己在犯罪吗？其实我老家可以办一个培训中心啊，我土那里现在那个房产证还在发行的，叫老家的房子啊，我爸爸修的啊，给我一半呢，给我弟弟一半，但土地的没批下来，那土地宅基地啊，属不属于我还不知道啊。然后我们有个姐妹就跟我说，小弟兄，
你要是我们故土居有我的亲戚啊，来找找关系啊，然后呢过来你们土地里搞个儿童的这个夏令营的冬令营的这个游会这些的也不错。拉关系，你就是破坏国家的法律，但是国家法律他正式批给我，我就要，他不正式批给我，你要我去花钱啊，去贿赂他们，搞关系，那门都没有，是不是什么不喜悦我做这件事情？我们应该搞好关系的，给那个创天造地的神搞好关系，所以是他的旨意，凡对我们有好处的东西，他一定会给我，没有好处的东西不给我。我给你举个例子啊，我们老家我爸给我修了房子，以前我是城市户口，是教书的嘛，那么呢他们很就是说再好回家，我来家乡土地很多啊，把户口迁回去，乡下的户口比城市的户口好，那有什么办法呢？村里头同一个村里的人，所有人同意，每家每户都同意你迁回去，然后到派出所啊给你钱，那户籍办的人就可以，坚决不行。因为耶和华的诫命是灯，法则是光，凶悔的责备是生命的路啊！我不知道大家能不能背这圣经话的。神怎么引导我们呢？就是因为他的法度和诫命嘛。你违背神的话，你这东西就是有毒的。我就没有，过去了好几年，上我们老四的时候，我有一天接了个电话，是我们村长的哦，我家乡的一个村长的电话，跟我弟弟一起打电话过来的。哎呦，修文军呐，你赶紧把身份证拿过来，把户口本寄过来。说什么事啊？现在国家有新的政策了城市户口的人啊，可以在乡下继承父母的房产。哇，有这种政策了？哎，感谢什么哈利路亚？我没有。因为那些搞关系，我们最重要的关系是跟那一位创天造地的人关系。这个外邦的君王的看得出亚伯拉罕门神的祝福，我就跟怎么样呢？跟这些人搞好关系。这个亚伯拉罕是一国台，他也不是什么君王，对不对？这个从外邦外地人，对不对？因为今天是广东人，就没有本地户口的是吧？没有深圳户口的，外地我可以跟你搞好什么关系啊？你今天在这里，明天到哪里去，我也不知道，对不对？我跟你搞什么关系？亏了，对不对？那神在他身上，你有这个眼光就像日本人一样的啊。日本人他不信神，但是他知道学习榜样啊，学习西方的啊，学习那个也特别是美国的啊。学习德国的，哎，你看到没有？他也是，你不要以为他虽然他是拜偶像的啊，拜他们的神道教的，但是他是他学习榜样，跟这些人搞好关系，脱亚入欧啊！上次我记得个人名字忘记了，叫做于杰什么于杰？你又忘记名字啊？日本的那个思想家，我查一下啊。日本思想家叫这个叫什么呢？叫日本思想家叫什么啊？福泽谕吉啊，福泽谕吉啊，是这么一个人啊。福泽谕吉啊，他就很厉害啊。这个亚比米勒就像福泽谕吉一样的。福泽谕吉是日本的最大钞票上面的一个人的头像啊，他就主张脱亚入欧啊，他本人不是基督徒啊，他是看到了那个欧洲啊，特别是德国蒙上帝的祝福，他的机械制造什么东西啊，后来看到美国啊，他一直纪念美国那个船长啊，把敲开日本的国门，哇，是啊，福泽谕吉就是现代版的啊。亚比米勒超凡的眼光，能够认识到，哎呦，这些人们神的祝福，我要跟他们学习，我要跟他们在一起。哈利路亚啊！
亚一处经文啊。第二句经文呢是二十一章的二十三节，我们读一下，我们一起读一下，在下面读一下。我愿你如今在这里指着神对我起誓，不要欺负与我与我的儿子并我的子孙，我怎样后代了你，你也要怎样后代我与你，寄居这地的民啊，发誓呢。就是起誓的意思，发誓起誓都是一个词语啊，实质起誓。那么祈福呢，祈福这里的祈福 就是不真实的对待一个人啊，就忽悠一个人，骗一个人，撒诡计一个人啊。在中文里头还多一个意思，就是暴力啊，暴力去霸凌啊，就进来进来台湾中文里头还多这个意思啊，但原文里头没有这个意思啊，霸凌的意思。中文读有这个意思啊，那个英那一个原文呢就没有这个霸凌的这个意思啊，就是揍你啊。后代呢，后代就是用善良慈爱，一种喜悦的态度对待一个人啊。那反过来你就是说就刻薄寡恩嘛，对吧？然后呢很厌恶的对待一个人，那就是欺负和后代什么。寄居什么？寄居是什么意思？就在这个地方停留一段时间，原文就是这个意思。对原文的读音我就不读了啊。居住一段时间，停留一段时间，或者自己居住在一起啊，就是合在一起啊，寻求一种款待，寻求当地人的款待。同时呢，他也害怕和争吵啊等多层意思。但在这里这个意思这里没有啊，害怕和争吵这里没有啊，这只是他原文这个字有这个意思的意思啊。我们跟大家讲一下啊。第三处呢，我们第三处经文呢，就是亚伯拉罕二十一章的二十四节，我们一起读一下。亚伯拉罕说：“我情愿起誓啊。”那这里啊，跟我们如果我们从新约的角度来说，这有点矛盾啊。什么矛盾呢？我看正在请同学念一下，有没有同学？没同学啊。张姐妹，张玉娥姊妹，没不找同学了。你麻烦你读一下马太福音五章三十四到三十七节好吗？好的。只是我告诉你们，什么事都不可起，不可指着天起誓，因为天是神的座位。不可指着地起誓，因为地是他的脚凳；也不可指着耶路撒冷起誓，因为耶路撒冷是大京的京城；也不可指着你的头起誓，因为你不能使一根头发变黑变白了。你们的话是就说是，不是就说不是。若再多说，就是出于那恶者。好，谢谢。那个，这是不是跟耶稣的教导矛盾呢？因为我们知道新约和旧约是同一位神啊，新约和旧约是同一位神，不是两位神。以后我还会查考圣经的。耶稣为什么，我们新约为什么不再屠杀啊？比如说那些外邦人引诱我们拜偶像，你为什么不把他杀死？为什么呢？旧约也有这种教导啊，他只是教导的啊比较少一点而已。新旧约它是一致的，是一位神。新约和旧约都是上帝的恩典之约。以后慢慢的再来查考，它是一致的。那么既然是一致的，那为什么给我们一个感受好像是很矛盾的？这是我们理性的堕落，知道吗？不是圣经有问题，是我们的脑子啊，我们的生命有问题。那有什么问题呢？我就需要研读圣经了，需要研究圣经了啊。指着自己起誓，其他地方还是有的啊。以赛亚书四章四十五章二十三节也有说啊，我指着自己起誓，我口所出的话是凭公义，并不反悔。万膝必向我跪拜，万口必凭我起誓。什么意思呢？一个敬畏神的人知道了神的法度，我们起誓就不能够指着被造物起誓，因为被造物是靠不住的。比如说我指着黄河起誓，那黄河怎么样呢？人不能两次踏入同一条河，那黄河也会变化，它会改变。
会沧海桑田嘛，变化嘛。我不知道三启示，我只知道毛主席启示，毛主席他自己都过世了，你知道他启示有什么用，对不对？你只知道中华人民共和国宪法启示，宪法已经成改来改去，对不对？你启示有什么用？所以说基督徒如果启示的话，要指着耶和华神启示。啊，我们的孩子在小学的时候，假如少先队员，假如少先队员，那么少先队员我都不反感，这少先队员你信你的，我信我的，对不对？啊，你是个无神论，肯定是搞少先队啊，对不对？是吧？啊，我们的孩子是耶和华的儿女，不能加入少先队，特别是不能够举着像红旗起誓，这不行，你必须要起誓，向耶和华起誓，而且你起誓了，要尽可能做到。我们是人。实际上这也是你尽可能去做真正客观原因做不到。比如说外面我答应了你明天送快递到你们家去，但是明天发生了战争，发生了地震，或者说轰炸，我送不过去了，那是我因为能力不够送过去，不是我不想送过去，或者说刻意拖拉。我们基督徒在别人面前立了约，要尽最大可能去执行。那比如说我发誓为共产主义奋斗，那我真的为共产主义奋斗，是来真的。包括我今天也是这样子的。有一次我跟一个弟兄说，我们说我们守主日，我说守主日好不好啊？好，但是我今天怎么守得不好啊？确实守得不好的时候，有时候啊再看看小说啊，有时候去娱乐啊，还是搞点什么娱乐，有冒犯了主的安息啊，冒犯主的安息是都在神里面的。但我们你要我是任意妄为去做了，我觉得这个是做不来。有个弟兄不知道干什么事情，他说你真的这么做吗？是神养的问题还是什么问题？在长沙 RPC 的一个弟兄，我忘记了神养我们讨论神养真多，他为什么是信仰告白，他说真的吗？我说是真的，当然是真的。你既然这么信，我就认真的。是看我做的真的不好，我承认我做了很多这样子，真的做的不好啊。但是确实是神知道我做的不好啊。但是不是我一定要任意妄为啊才做的不好。有时候人软弱，在罪恶的面前软弱顶不住。不留神啊就犯了罪，是那种犯罪的方式。不是要一定要做个很虚伪的基督徒。我的意思是说，我们在神的面前诚诚实实。是个什么样子？我任性威斯敏斯的信仰告白全部交易，那是来真的啊！我宣信海德堡要留问答的教义，我真的是这样子做的啊！不是说我在你的面前这样子，我私下里的又不是这个样子的啊！不搞这种事情，干这个我信耶稣，我也不想不搞个升官发财的事情的。但是那么耶稣基督为什么不要人启示了？启示的原因是什么呢？我们看了这句话啊，你读这句原话啊。就是这句话的原因，就是我们诚实啊，就我们诚实的认识。你看呢，连圣经的话都有个关键句啊，一个关键句，你的话是就说是，不是就说不是，再多说就出于恶者，什么意思？一个人诚实，比如说我上一个月我到耒阳去，我第一次到他们教会去啊，我很冷。他们呢在搞了很多衣服啊，他们从温州一个便宜的那个服装厂里，不知道他们一个哪个弟兄啊，就买了很多很便宜的衣服。而我那时候真的冷，因为我在深圳的时候呢，我一点热啊，那跑到湖南就冷了。他们那个时候还没有立夏了，一下着雨嘛，我说弟兄能不能给几衣服给我穿，我一点冷。然后呢，我穿完衣服呢，我再去买袜子。他说不用，我们这有袜子。我说你们连袜子都有吗？有啊。他说那我还再剩点衣服给你小孩。我说不用了，家里小孩衣服够用。我是在这里确实感觉到冷，但不是下着雨，你要我到外面去买衣服了，我很费力。我要诚诚实实的跟你讲，我确实很冷，我没有给你客套，对不对？你方便给几我穿一下，我那个我的意思就是你在人那边叫是就是是，不是就是不是。明明的喜欢啊，比如说你来我家吃饭，你没吃饱就没吃饱，对不对？我饭煮少了就没煮少了，你不要假装说哎我已经吃饱了差不多了，这就没必要了。这就是不是基督徒的表现。
是就说是，不是就说不是，就在读书啊。有一些人就这样的，我今天吃饱，我对毛主席发誓，我已经吃饱了。不是你没吃饱就吃饱了，你干嘛对着毛主席发誓呢？这个名字还是很恶毒的，我一定跟你把那解释办好。如果办不好的话，天打雷劈，你这发毒是没用的。一天打雷劈，天不会想你这人啊。这毒就只是让自己的对方呢啊糊弄一下，或者想。在古代，在今天中国都有这种发毒誓来骗取别人的信任的啊，你想没这回事啊。今天那个卖豆腐脑子啊，卖豆腐脑子那个大姐啊，我跟她还蛮熟，她说她以前来过教过我，送了圣经给她，我们聊了一下福音啊。今天她就那些话呢就跟我说啊，她说我买豆腐脑，有一天我手机啊放在屋子里头没有打开，那别人呢也扫描给钱没响，后来她一看了，这样子了就看了给她一分钱。豆腐脑是三块钱一碗，那个小伙子我不知道吃了几碗，跟他就给了他一分钱，因为他那个零食没有小嘛，一般情况下收到多少钱啊，他会交一下嘛，一般商场的人会交一下啊，好生意收到14.5元，他就会说一句话说出来，但是他那天手机关了说不出来，那个人也发钱给他，就发了一分钱给他，他气得我气得要死了。他今天早上跟我说啊，他说那个人呢、怎么，他知道我是耶稣的吗？他也没人倾诉啊，找我倾诉了这个故事啊。这世界的人就是很坏，就是装假模假样的人。但是耶稣就是告诉我们，你不要假模假样的啊，是就说是，不是就说不是，你更不要去对着什么发誓，这就是就这个意思啊。所以说你什么事都不应该起，就这个意思。你什么事都不愿起，但那么你看这句话不矛盾吗？你如果要起誓的话，对谁起誓？对着耶和华神起誓。你不能呢对着偶像起誓，是这个意思。那我们看到没有？你仔细读这事，你并不矛盾的啊。你什么事都不可以起，你不能指着天，不能指着地啊，不能指着大卫的耶路撒冷城，也不能指自己的头，要指着谁？指着耶和华神起誓。啊，仔细看啊。那么古代的启示是什么目的呢？我们看希伯来书啊，希伯来书肯定了人启示的作用啊。我再请林兰姊妹读一下希伯来书6:13-16好吗？嗯，好的，6:13。希伯来书13:16。当初神应许亚伯拉罕的时候，因为没有比自己更大可以指着启示的，就指着自己启示说，论福我必赐大福给你，论子孙我必叫你的子孙多起来。这样亚伯拉罕既恒久忍耐，就得了所应许的。人都是指着比自己大的启示，并且以启示为实据了结各样的争论。阿们。好，你看最后一句啊，以启示为实据了结各样的争论啊，就是说我们都是信神的，虽然神是真实的啊，知道神是真实，以启示就是个实据啊，了结各样的争论。在以前在审案子的过程当中啊，比如说个女的啊，在外面有没有奸夫淫妇的事情发生，我们没办法知道。那古代也没有什么DNA 这个验证那个验证，就是在就有的在祭司的面前起誓，我没有。那么你没有就喝一杯水啊，喝一杯那种什么祭司在上面起誓，如果真的有，你假装怎么没有说，那肚子就会烂掉啊，就会烂掉。就这样子，中国民间也有这种事情啊，但是他们不是信耶和华的啊。比如说杀一只鸡啊，我没有偷你们家的黄瓜，他说你那么我一定偷了我们家的黄瓜，我没偷，你就偷了，那就看到你
给你引到了在我们家的皇冠啊，这样子我跟你这么亲。我们今天你杀一只鸡，我杀一只鸡，把脑袋切了啊，其实对天起誓，如果我你污蔑了我，你们家十个人像那鸡头一样的啊，啊我们家我要撒谎的话，哎这个这个这啊，我们不用再争了啊，生气了啊，你们不要再争了。这是古往今来啊，古今之外就了结一阵啊。这当然这个是什么叫他相信的是天啊啊，我不能也，但是这事情真的很恐怖的啊，真的很恐怖的一点，在心里头我是有种胆寒的这种感觉啊。了结个人的争论，耶和华神也是这样的，他在神里面启示就是为了了结个人争论的意思啊。我今天因为无神论是中国社会的主流啊，没有这种发毒誓的东西啊，这个民间还有啊，就这个意思啊。那么在生活的运营方面啊，就是说总统宣誓啊，在西方总统宣誓啊，这时候呢就会基督徒夫妇结婚的时候啊，在教会里啊，某某某无论贫穷患难还是什么贫穷患难幸福还有疾病啊，你都愿意娶某某某做妻子吗？啊，他说愿意啊。无论贫穷患难疾病你都愿意富贵啊什么什么的啊，你愿意嫁给某某某吗？他说愿意。那么呢你在神和人间就立约了，这其实就是启示嘛，啊不，这很多生活现象嘛。哎，叫大卫本身也在启示啊。我们看一下啊，我们看罗马书第一章啊，大卫在启示。我请赣州的邱弟兄，麻烦你读一下罗马书第一章的。罗马书第一。一章第九节。第一章第九节。嗯。我在他儿子福音上，因心灵所侍奉的上帝，可以见证我怎样不住地提到你们。啊，他这就在启示嘛。因为我有没有提到你们，我在上帝面前为你们祷告了，你怎么知道？你没法知道对不对？我也没法给你个证据给你看，我为你祷告了。啊，是啊，我一直想你们罗马的教会的人，没有人知道。你没法知道，我也没法给证据给你，但是我在上帝面前启示，这是什么呢？我用心灵所服侍的那位神，他知道我常常不住祷告你，这就是在启示嘛，对不对？只是没有启示的两个字而已嘛，这就是启示的内容嘛，啊，我讲的这个意思是说呢，主耶稣基督的说不要启示，就是你不要用启示这个东西做实据啊，去糊弄人家，你是就说是，不是就说不是，这个意思。要不然圣经前后的经文它就不一致了。我们希望就是说啊，当然这更多的查考的地方，我们往后再查考。我今天在那个群里头发了一个威斯敏斯特信仰告白，或者叫做威斯敏斯特信条第22章，专门谈立约和启示的内容很多很多，因为这个东西叫争议很多啊，所以他那个在现在巩固了我们这个信仰，我就不查了，先查个初步啊。我们再看第四处啊。21章的第四处经文，21章25节，从前，我们一起来读一下，您在下面一起读一下。从前亚比米勒的仆人巴占了一口水井，亚伯拉罕为这事指责亚比米勒。那么呢，这里呢需要介绍个一口水井多大一件事啊？一口水井多大一件事啊？在中国的南方挖一个水井，农民挖一个水井也不容易啊，真不容易。但是呢你说多大一件事也不好说啊。那我们老家十年前挖一口水井大概300块到500块钱，就是那个钻机来给你挖一下，就转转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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还有一些人呢，手工挖的大概500啊，机器挖的呢便宜些，就200-300块钱给你挖好了，大概几个一个吧，2个小时，
装机器啊，安装进来，就过了两个小时就挖好了。就这么一点事啊。但是为什么亚伯拉罕和亚比米勒他们增加上升到好像一件大事了，还要立约的，还其实条约里头啊，是吧？这是跟中东生活环境有关系啊。我稍微就是现在的以色列啊，现在以色列啊，国土面积60%是沙漠啊，年均降雨量啊50毫米到100毫米，不就是50到100毫米啊？土地非常干旱啊，以色列的水啊，它叫淡水技术很好，它古代没有淡水技术啊。他们主要靠加利利海以及地下的蓄水大量的抽啊，所以加利利海啊。那么呢，一般情况如果能够打出一口水井呢，那可是一个大喜事啊，就像我们的股票中了一样的，彩票中了一样的啊，中奖的样子啊。以色列是唱歌跳舞啊，这样的。那么如那今天呢啊，我这个现代化是吧？以色列全世界最高的淡水处理技术啊，海水淡水化，它已经这个，就算今天啊，这么科学技术这么发达，以色列这么有钱的时候，如果在沙漠当中发现了有口井水源的话，那么政府呢，马上把它当做一个建设水利的工程来设想，啊，然后再呢，请那些专业的供水公司啊。供水设计公司然后积极的参与这个井要设计啊，让它怎样保护它砖块啊，什么整齐啊里头的这个道什么设计啊，外表应该外面应该搞什么，还有全套的服务就来了啊，是政府为导向的。为什么这么麻烦？缺水嘛。我在2009年啊，那个时候我写文章写出问题来了啊，就赚不到钱了啊，那段时间出了书啊，然后呢生活成问题，我就去打工，在那个南方广州南方大厦啊，去了跟人家站外贸柜台，我那个讲解英语啊，站外贸柜台的时候呢，我就发现阿拉伯男人很香水。我说一个男人呢，你真说阿拉伯人真的没像中谈恋爱的，他伊斯兰教那都是都是父亲指定的嘛，你嫁出去的女的根本做不主，谈恋爱的一个男的又不谈恋爱，你在身上喷水喷香水干什么呢？我就打听，我就问了，他老人呢，你怎么老是在身上喷香水？哎呀，他说我们身上有汗臭味，啊，这不洗澡就行了吗？浪费水，他怕浪费水了，宁愿少洗澡啊，在身上喷香水，避免在生意的过程当中，有的臭味让你闻到了很难受。他不知道我们广州、我们深圳天天洗澡，每次洗澡的水怎么样呢？像瀑布一样的流，我们的水龙头像瀑布一样的流，对不对？为啥？我们水多的嘛，你广东缺水嘛，那海南缺水嘛，那江西甘孜缺水嘛，不缺水嘛，对不对？你瀑布呀，你那还是有水嘛，对吧？他们可节约了。他们的习惯，虽然来到中国，没人说他浪费水啊，因为他中的那个地方呢，水比油还贵，水比油贵。跟他们讲，你在大理读过，但是水是很稀罕的一个东西。所以这个一口井嘛，是吧？非常非常宝贵的一个东西啊，不是亚伯拉罕小题大做啊。为什么亚比米勒会抢占亚伯拉罕的水井？这个水井是特别宝贵的资源，非常非常宝贵的资源。环境呢，环境就这样子的啊。指责呢，就是证明和责备啊。我们可以看出，亚伯拉罕并不是忍气吞声的。基督徒在世界上面你维护自己的权利的时候，没有必要忍气吞声。我们所谓的自我牺牲，是不得不牺牲的时候，我们才自我牺牲啊。或者说，我们牺牲表演给别人看，把自己很廉价，把自己的人生权利当这种大白菜的处理。亚伯拉罕也指责啊，这人伤害到他的权利。你让他知道他错了吗？
啊，亚比米勒也很诚实啊，啊，第五处啊，这是我不知道哎，也没人告诉我，有今日才听见呢，啊，所以呢，亚伯拉罕和亚比米勒呢，就是他们就彼此立约了。亚伯拉罕知道以前亚比米勒给过很多油、牛和羊给他们啊，他也把牛和羊呢给对方啊。这个约呢，就这个约和那个圣经的新约、旧约的约是一个约啊，就叫契约、结盟啊，包含人与人之间的立约，人和神之间的立约都是这个约啊。那这里是指人与人之间的立约啊，这个意思啊。OK， 那么第六处经文呢，第是28节，亚伯拉罕啊。把七只母羊羔另放在一处，亚比米勒问亚伯拉罕说，你把这七只母羊羔另放一处是什么意思呢？他说，你要从我手里受这七只母羊羔做挖这口井的证据啊。证据就是见证的意思，是个复数啊。在圣经上面为神做见证，最少是两到三个人，最少是两到三个人做见证。那没有两到三个人呢，你两个人的约，甚至呢就是你多给了东西给人家啊，做一个凭据啊，一个凭据，中国古代叫支持啊。支就这么来的啊，中国古代叫支啊，人质啊，人质人质就这个的，就你叫它是个复数的啊，是复数的。嗯，知道啊，我就查了，其他的东西没有什么语文性的难处啊。第七处啊，所以给那个地方起名叫别是吧啊。因为他们二人在那里起了誓啊，别是吧，就是蒙氏的井啊，这就是别是吧，记住啊，蒙氏的井，以后很多历史故事都发生在这里头啊，很多历史故事啊，叫别是吧，他们在别是吧立了约，亚比米勒就同他军长啊，回腓力斯地人，那个起名的地方呢啊。主要起名呢、啊、是上帝赋予人的一个权利，我们能够起名。表明我们在他身上啊有特别的权柄，比如说我五个孩子，他的名字都是我取的，为什么是我取的呢？也代表我在他们身上有权柄啊。在圣经里头也是这样的，上帝把天地万物赐给了啊亚当夏娃，那么亚当夏娃呢给一切牲畜啊，空中的飞鸟，地上的走兽都取了名，取了那个名呢，表示他在他身上有管辖的权利。猫。狗啊，这是中国人给他取的这些名字，他们中国人管这些猫，人猫，因为叫 cat 啊 ，dog 啊，就美国人他就管这些啊狗啊，因为是他命名的啊，是吧？啊，起名呢代表一种权柄啊。所以耶稣基督给彼得啊改名字啊，比如叫基法啊，基法就是石头，也表示他的权柄啊，权柄啊，扫罗变成保罗啊，为什么扫罗变成保罗了？表示他的生命啊被神掌管了，神给他改了个名字啊，就这个意思啊。还有好多啊。啊，第八处经文讲一下啊。第八处经文呢，就是在32到34节，他们在比斯巴立了约，亚比米勒就同他军长腓各起身回。腓力士地区了，亚伯拉罕在别是巴栽上一棵垂死柳树，又在那里告耶和华，求告耶和华神的名。亚伯拉罕在腓力士人的地寄居了多日。那么起身回什么意思呢？就是这两位啊，他凭什么相信这个约会被遵守呢？我们不知道啊，有什么保障呢？不知道。在古代我们凭什么？要不凭他的军事实力，你不守我的约，那我怎么样呢？我就攻打你啊，就这个的。在中国春秋战国时期啊就采用这种方式啊，必须有个盟主啊，有个盟主啊。当开始的时候盟主是谁呢？啊，就周天子啊，没错，必须有个盟主啊。那约遵守的话，谁执行呢？啊，开始周天子啊，周天子啊。周王啊，然后周王的不好呢是谁呢？春秋五霸第一个啊齐桓公啊。他齐桓公啊。齐桓公好呢叫他中王攘夷啊，然后一个一个的再来啊。那今天的盟主是谁？美国啊，整个世界，你承不承认
事情是这样的，蒙古美国领导的西方啊列国或者列强，他们制定的规则，比如自由主义啊，那么联合国啊宪章的这个，后来中国加入进去了，这比如说联合国啊大会上面啊投票这些形式，大国小国一斗一票，大国小国小时候美国就不堪了啊，就是把伊拉克就抛开安理会了啊，就这个是在争夺这个盟主的位置啊。现在他们认为中国会挑战盟主啊位置，但是中国我们国务院啊副总理啊就是人大那个什么。汪洋说我们不会挑战，永远就美国还是我们相差很远啊，但是他还是不一样，现在这种整个脱钩啊，实际上的，因为人与人之间的约你怎么保障，你立了这个约怎么，我不遵循又怎么样，我不遵循你怎么样，你把我怎么样，你香港啊说啊就那个回归的真言啊啊真言合约啊，我不承认的，这只有历史性的文献，跟这里没关系，我不听你也没办法，对不对，是吧，所以你要维护这社会关系，在人的社会里头你需要一个盟主啊。那古代中东有什么盟主啊，那不是没什么强国啊，这是老大。那中国古代是中国，在东方是中国是盟主啊，中国是啊中国中国啊，你周围的蛮夷啊或者是列国在听中国的啊，这么强大的是在听中国的，中国不是软弱啊弱啊啊，弱下来了，衰落了，或者说啊，就五胡乱华了啊，是不是？或者说啊，少数民族入主中原了啊，他这种形式，但是你真的没有交代，我也不知道他是怎么做到的。那么亚伯拉罕怎么办呢？他啊，除了给啊妻子羊羔以外，他还呢栽上了一棵垂死柳树啊，作为一个自然的凭证啊，作为一个自然的凭证，免得你啊啊啊。我不卖账啊，到时候你不认，来我在这里种棵树啊，你某月我是要做个记号啊。我们小时候也是这样的嘛，那个课本上面呢，因为大家都有本课本呢，就写个我的名字啊，写小五句，那你拿了我的课本看啊，上面有我的名字啊，写在哪里呢？课本上面怕撕掉了，要写在这里的啊。书，我在我们小时候啊，把书保护啊，我免得跟人家啊混淆，那名字就写在这里的。这是某某某的名字，我同学啊，就这么你就擦不掉了嘛，你撕不掉了嘛，你这个整个书上面都有我的名字啊，就在这个做这个动作，本质上面是一样的啊。然后呢，但是这些东西，如果你把树给拔了怎么办？羊也都被你吃了怎么办？你还是不重视这个约怎么办？那我没办法了，那我有一个终极处理者。就是求告耶和华神永生的名，耶和华就是立约的神，当说耶和华神，你这么称耶和华神的神，表示我跟他之间有一个圣约关系啊。所以耶和华又翻译为永恒的主啊，永活的神。那么我希望我们之间的这个约定是永恒的约定，但是人怎么能永恒呢，对不对，你死了还管得了吗，就是那话你死了啊，人怎么知道自己身后的事情，那到时候把你们啊，我们老百姓讲的话，你都死了，把你煮了吃，切了吃，你都管不着了，你就躺在地上了。有一位神捍卫这个约定啊，所以亚伯拉罕最后的就在那里求告耶和华神。那么这有没有用呢？有用。我们看历史啊，阿摩斯书一章六到八节。我请问弟兄读一下啊，阿摩斯书啊，好，王凤华姊妹，麻烦您读一下啊，王华姊的阿摩斯书一章六到八节。好的。哎呀，这怎么又出来？耶和华如此说：加撒，加撒三番四次的犯罪，我必不免去他的刑罚，因为他被掳掠。众民交给以东，我要降火在加撒的境内烧灭其中的宫殿，我必剪除雅士图的居民和雅士基伦掌权的，他也必反手攻击以格伦，非利士人所剩余的必都灭亡，这是主耶和华说的。非利士人的后代就违背了他祖宗的约定，
以色列人没有去欺负腓力斯，那腓力斯就欺负以色列人，欺负亚伯拉罕的后裔。这几座城市呢，腓力斯有五大城市啊，是神儿女的啊世仇势力啊。腓力斯人的贸易包含奴隶贸易，他们贩卖以色列人，最后呢被尼布甲尼撒的军队给灭亡的，无一幸存。腓力斯人在中国文献里头又翻译为古腓力斯丁人，他是从小亚细亚和爱琴海岛进入巴勒斯坦的，和现在巴勒斯坦人没有什么关系啊。现在巴勒斯坦人就是就是腓力斯的那个音译啊，地名是这样的。现在巴勒斯坦是阿拉伯人啊，不是古代的巴勒斯坦。这个民族呢，整个在公元前五世世纪啊，中国的南北朝时期啊，没有了。然后呢，那腓力斯人呢，比希伯来人一般情况更为强大有力。他们扩城提拔，迫使希伯来人放弃很多土地啊，把加沙、阿斯克伦、阿斯德、伊格伦、加特，刚才是不是这些城市啊，都被他们得。腓力斯人占领城市非常富有啊，他们有财富，掌握了炼体啊，制造武器的这些技术啊。你读那个四世纪的时候，他们不让以色列人打铁啊，欺压以色列人。身材魁梧啊，相貌堂堂啊，比而且武器精良，战斗力强，历史上面都是欺负以色列的啊。亚伯拉罕他的祖先亚比米勒担心亚伯拉罕的子孙欺压他，恰恰相反啊，是腓力斯人欺压以色列人，这神就把这些灭亡了，这是约定了。人可能忘了这个约啊，那神没有忘这个约，他来掌管这个约定，这就是很奇妙的了。所以我们可能说过很多的话，不忘记了。比如说，昨上个礼拜，这个礼拜一嘛，这个礼拜一天气热，我们到那个立信湖，深圳立信湖带小孩子去，其他在家教育的家庭呢，就是去碰碰面啊，一周聚会一次啊。我跟我妻子说去怕路上水不够喝，我去买一大瓶的水啊。我就到了那个另外一个大型超市去买，就是你怎么一看你快去，你到那个批发店去买了。我说干嘛去批发店？你上次不是说批发店的便宜一些吗？我讲过这话吗？我都忘记了。批发店那种大装的水它是要便宜一些，但是我忘记了。我说过的话我忘记了，但是他记在心里头。你看那人的些是解释呢，那上帝也是，我们说过很多很多话，跟别人很多承诺，特别是我这种人的大嘴巴，但神都记在心里头啊。你亚伯拉罕跟腓力斯人的先祖亚比米勒立过的约啊，我忘记了。摩西写的这个东西他有离开这个世界，约书亚也离开这个世界，甚至大卫王也离开了这个世界。甚至北国以色列、南国犹大都灭亡了的时候，到五世世纪啊，上帝就还是为他们报仇。用中国人的话，千岛万里追啊，就是个这词语嘛。你被约犯了罪啊，你的仇人啊，就千岛万里追啊。上帝就千岛万里追啊，你立了这个约，你啊。你的后代背了约啊，那你就被处罚了啊，就千刀万里追啊，我这个比喻啊。那么亚伯拉罕最后啊，最后一处经文给大家分享一下，创世纪二十一章的三十四节啊，亚伯拉罕在腓力斯的地寄居了多日，他老人家还是过寄居的生活，他一直没有造房子，他不是没，他有没有钱造房子？你说，当然有钱造房子。但是他就不造房子，为什么？那会地一直还没有给他，他能不能在周边的城市买房子呢？地没有，因为神应许他的就是迦南地，但迦南地那个时候还没有给他，他只是在那流浪啊，看就像一个飞机一样的啊，以前有那个美军的那种侦察机啊，在天上盘旋一样的啊，地呢是个，但是。还没有接到命令可以轰炸啊，那个天上在飞，他就这样，一直到他死的时候，还在地上过寄居的生活。他有钱买房子，也有钱造房子，家大业大，
他就是过寄居帐篷的生活，因为神的应许还没有兑现，直到他死的时候还没有兑现。你看这是什么？这是何等大的顺服啊！这是何等大的信心啊！好，我请最后一句的就请问啊，哎，贾燕姊妹，哎，麻烦你读一下啊，《希伯来书》啊，11:8-16好吗？贾燕姊妹在吗？在，贾燕在吗？贾燕在吗？在啊。啊，徐颖姊妹在吗？徐颖，徐颖在吗？啊，麻烦你，麻烦你读一下那个《希伯来书》11:8-16。好的。亚伯拉罕因着信蒙召的时候，就遵命出去，往将来要得为业的地方去。出去的时候还不知往哪里去，他因着信就在所应许之地做客，好像在异地居住帐篷，与那同盟一个应许的以撒、雅各一样。因为他等候那座有根基的城，就是神所经营所建造的。因着信，连莎拉自己虽然过了生育的岁数还能怀孕，因他以为那应许他的是可信的。啊，读一下啊。所以从一个仿佛已死的人就生出子孙，如同天上的星那样众多，海边的沙那样无数。这些人都是存着信心死的，并没有得着所应许的，却从远处望见，且欢喜迎接，又承认自己在世上是客旅，是寄居的。说这样话的人是表明自己要找一个家乡，他们若想念所离开的家乡，还有可以回去的机会。他们却羡慕一个更美的家乡，就是在天上的。所以神被称为他们的神，并不以为耻，因为他已经给他们预备了一座城。嗯，感谢神，这就是伟大的信心的。他们是定在将来，就是我们人通过这人的励志一样的啊，就是有一些人呢、啊、就很荒唐。宝贝信心。哎呀，你们找个就读一下。啊，包括出埃及记那个上帝的救恩呢，当成人类的励志的鸡汤文学啊，当成鸡汤，这不是在喝一碗鸡汤啊，乃是他看见啊，凭着信心呢，看见神的应许一定会成就，神是信实的。我们在天上有一个更美的家乡，那里耶稣基督为他的选民预备了房屋，让我们去住啊。你预备了死而复活新的身体，不像我现在这黑皮黑脸的啊，那么夏天又热的一个半啊呀，很冷，又怕热又怕冷的这种身体，不是，那是一个荣耀的身体预备了在我们。我们地上，不管你有房子还是没房子，只是都是客旅啊，都是寄居的。那么亚伯拉罕就愿意忍受这个寄居，等候天上的应许，有何等大的信心？而不是两手都抓啊，像罗德一样的，天上的东西我也要，地上呢，哎，在城门口呢，我也抓一点啊。宁愿在这个地方转来转去的啊，像腓尼斯地啊、迦南地啊，怎么转来转去，这饥荒呢？就搬家多难啊！我在想，我很怕搬家，我腰又痛啊。但是他忍受了，我要向他学习，还向他学习，希望神赐给我这种信心啊。是大家个人心。那么今天呢，就讲到这里了。这个关于启示，是这个文件我发给大家，大家去看着去打印一下啊，打印一下，你自己再好把每一句经文都查一遍啊。大家觉得这个教义啊，教义非常非常重要，但是教义的背后的圣经更重要，因为教义是从圣经归纳出来的。如果我们离开了圣经谈教义啊，就变得空了，变成哲学化的东西，变成一种摸不着边的神学。那我们的生命没有什么造就，除了夸夸其谈以外。但是我们一定要有教义啊，教义重要，但比教育更重要的是神的话语，你要去查考。教义就像一片森林一样的啊，我们看到了整本圣经的原则。
从创世纪第一章第一节到启示录最后一章第一节，这个整原则就是教义，而且是啊神话语的规模，神话语的规模或者这么说的啊。那么圣经的经文呢，就是一棵树啊，你不能只见生命不见树，不能只见树不见生命，那都不好啊。但这说是这么说，但是你要花功夫去查考圣经，不能绝不能偷懒的，尤其是做爸爸的啊，在家里面带圣经的，或者说教会里头做传道的牧师，你不能偷这个懒，你不能投机取巧。我昨天写了一篇文章啊，看的那么多啊，就六七百个人啊看，就像炒股一样的，我们不想参与企业里的经营管理啊，我们只想来快钱啊。今天我买啊10万块钱的股，然后呢，看哪个涨啊，我自己跟那个老总，你给介绍一下哪一只股票好，投10万。嗯，我的同学就这样的，平时教书的啊，家里教书反正啊寄出来的钱嘛。还有一个同学在做办公室的，这国企的嘛，像什么游戏的，别的投资不懂嘛，企业管理股票我就观察是个数字哪些变得快哪些行业，大家说哪个啊股票涨得快啊，我就买个10万，全部套进去了。因为他们不知道企业经营管理，那些上市的公司都是啊什么公司，在中国没有关系，你想随便上市吗？真的是想得美啊！他们就是劝钱的，劝完了就把你套进去了，你还想出来吗？你不了解，同样的，你懂很多的教义，你不懂得教育背后的圣经，你只会夸夸其谈。只会跟人家比啊，我们是 RPC， 我们认为是什么？我们是 PCA， 我们是 OPC， 我们是荷兰啊改革中的，我们是欧陆型改革中的，我们是啊长老会改革中长老会的，我们是偏海啊，真正的。我比较认可啊爱德华兹关于那个啊罪人的审判了，倒讲得很好，我觉得是不真的讲得更不错。那我觉得啊，加尔文基督教要义那本书真的要读完好。我觉得布雷克默斯的历史观里面是更有系统性啊，我更喜欢读。就在这里头每天在这喊吵这些架啊，这些病啊，唐宗仁哪个地方还不够规正啊，林志庆哪个地方也有问题啊，这人要钱要成也太极端了啊，那个黄是这要怎么样的，你这有意思吗？一天到晚八卦这些东西有意思吗？他黄世哲，他钱耀成，他林志炫，他只有上帝去审判他，关我啥事啊？神的仆人只有神去管。我得到了任何益处吗？我跟讨论完了，我的生命变成像耶稣基督了吗？我讨论完了以后，我对我的儿女更有爱心吗？我讨论完了以后，我是跟人活着的传福音吗？没有任何生命的意义，就是互相斗争、攀比。那每个人的脑袋像个像公鸡一样的，那公鸡上面的红冠就是叫归正，我比你更归正，有意义吗？那我们怎么着？钱买来去花时间啊，把不要的我这个蓝色的部分的这些圣经经文呢，一个一个的去查考，知道他们是怎么归纳出来的，圣经的原话是什么意思？不要被人的话所捆绑，但是要尊重这些金钱的遗产，因为你要我从头再来，多难呢？那比方来说，街上已经发明了汽车，是不是小弟兄在找一帮人去研发怎样发明一台柴油机，怎样发明电动汽车？我用10年还是用100年去发明这些东西，但是我可以花10万、20万去买一台这样的车不就行了吗？这样的，没想到你这些要教育已经前辈已经总结出来的，为什么重新去读圣经？为什么不拉过来用呢？但拉过来用，我不是生搬硬套啊！我是要查圣经的，因为只有神才是神呐、啊。加尔文不是神呐、啊，布雷克默斯不是神呐、啊，威斯敏斯特大会的那些人不是神、啊，他们跟我们一样是罪人呐、啊。所以我尊重他们的属灵的看见，但是我唯一的信靠还是圣经，这我们就一致化了嘛，一定大家不能够偷懒。我知道很多人就输在这个偷懒的这个地方，就愿意投机取巧。你告诉解释，这种答案应该怎么做就行了？要是解释应该怎么做？我又不是神呢、啊，
很多人就说我们家的孩子，哎呀，在家里面不听话，小弟兄有什么办法呢？我只是问一下，你在你老公的面前顺服吗？你在你的爸爸妈妈妈妈面前顺服吗？那如果不是的话，你为什么不顺服？你在神的面前顺服吗？神明的改变不是技巧的问题，人只是喜欢搞里搞，赚快钱，高效率的，短平快啊，直接扣门，直接塞进去啊，那篮球一样的，直接扣篮是最好的，不是这样的。要把神的话语一点就去查考，我就今天呢，就给大家讲了讲这一些吧。这个没办法，一个一个的去查考了，也非常之，我是啊，威斯敏斯的信仰告白，或者说威斯敏斯的信条，我是花了两三年的时间，把这里的每一句话都查考。所以我告诉别人，我认可威斯敏斯的信仰告白教义，不是不胡乱的谁。好，我们今天就讲到这里啊。下面呢，我请邱弟兄为我们做解说祷告，好吗？如果你们还有什么疑问，欢迎留下来问我。假如你还有疑问的话，我请邱弟兄为我们做解说祷告。邱弟兄方便吗？好好好，荣耀的天父，爱我们的主，孩子满心感谢赞美你的恩典，谢谢你这样的爱我们，借着邱弟兄在网上这样的平台来带领我们一同来查经。主啊，谢谢你，谢谢你也祝福我们肖弟兄他的家和他的家人在主里蒙福，也纪念我们肖弟兄他的爱心。主啊，也求你赐福给我们每一个在参加查经的弟兄姊妹，赐给我们智慧，能够听明白我们的弟兄给我们分享的话语，使我们有能力去信靠我们的主。主啊，我们感谢你，我们赞美你。祷告奉主基督的圣的名，阿们。大家弟兄们有没有什么疑问？就是说你要走的先走啊，没有不走的就可以问一下什么疑问。赵老师，哎，有个问题，就是耶稣的门徒那个多马，跟之后跟保罗宣教那个多马是同一个多马吗？不是，不是的。保罗那个耶稣的门徒宣教的多马到印度去宣教去了，他是去印度宣教，所以不是同一个，不是的，不是的。好的，谢谢，拜拜。肖老师，哎，林兰姊妹，我问一下那个威斯敏斯信条，威斯敏斯特告白和信条，一码事的翻译都不一样。我还心想这个怎么分成两个？我说这两个咋？他翻译的有些是那个赵总会牧师翻译为威斯敏斯的信仰告白，然后那个叫那个谁翻译为那个另外一个人现在的这个王志勇翻译为威斯敏斯德啊品德的德威斯敏斯德信条。那个我那什么，我有一本那个威斯敏斯特信仰，那是什么？是告白？是什么一个小册子？就像手掌那么大。应该是王志勇翻译的，可能是王志勇翻译的。那和你那什么，你常常你那什么，你提供的好像对不上了呢。对，我是赵忠辉牧师翻译的，我是赵忠辉牧师翻译的。赵忠辉牧师。翻译的人不一样，版本不一样。版本不一样，对。我心想，我说这那什么怎么一样，本质上面是一样。乱，我说那什么，那什么怎么对不上啊？你可以两个都可以的用一下，没事，你可以对比一下，它在翻译方面啊。那个赵忠辉牧师英语水平我本来不知道啊，他们两个的赵忠辉牧师的中文水平也好啊，他翻译这些中文呢更经典，是这样子。那老牧师嘛，我就用的老牧师。但是我也只能用那个，因为那电子版我只有电子版的，我只有那个赵忠辉牧师的，没有王志勇的电子版。他们不是就是一一对应的是吧？是两套思想是吧？他们两位不知道有什么区别。那王志勇的话比较开放一点，他也会综合很多东西，比如说儒道佛的一些东西啊，
还有一些啊新加那些什么文化使命啊，还是什么重建主义，他也有很多杂的东西。王志勇，但赵振辉我不也不是特别了解他。赵振辉的莫老师叫做魏士德，原来在东北宣教的一个啊国外的传教士，魏士德是这样子的，有一点不一样。那王志勇好像是在加尔文神学院读了一些书吧。那什么有一点就不一样，他因为思想不一样的话，他是语言使用的习惯不一样。嗯，那个信条也不是一对应的是吧，他信条就是不一对应是吧，但是他的、没有比较，没有详细的比较。我有王志勇的一本啊，我有那个也有赵忠辉的牧师的一本，但是我电子版我只能用赵忠辉的，因为没有王志勇的电子版。哦，那我知道了，这样就不迷糊了。在电线还有问题吗？没问题，我就再见了。好，夏老师再见。再见。